夏末初秋，蝉蜕不休，纵缘一流，时光不从。一年中最舒服的气候开始了，为了珍惜这并不太长的好日子，连下雨的夜晚我们也不想放过，吃饭喝点淡茶，观夜景，赏秋，听蛐蛐最后的鸣唱，包括怀旧。雨大不大？有点大，你给我拿件外套出来吧。秋凉也来得猝不及防，下一场秋雨，院子就湿透了，就得穿上外套才能抵御秋风了。一下子就到了穿线儿衣的程度了。这个天气真是说凉，立马就是直接直逼秋天的温度。我也套一下。千年老火男也得穿外套了。虽然我火力很旺，但是总感觉，咱们得同步吧，是吧？到时候让人一看，咱都是有外套的人，光膀子，你穿那么……这场怀旧的主题就是我们青春时最爱的粤语歌，不管会不会唱，来吧，不管唱起粤语像不像大舌头，我们也是要放开歌喉，来者不拒的。在这样一个初秋微凉的夜里，不管外面的世界如何不平，在我静谧安详的小院儿，为你唱一首令人怀念的《偏偏喜欢你》。三五岁回